哎，不是，最近刚火的迷你洗衣机怎么有双筒的啦？对啊，洗澡脱下来内裤袜子一起洗，多省时间啊！再也不用每天用手去搓了。关键我澡都没洗完，它就洗好了，而且还是双筒的呢，不用担心一洗洗会交叉污染。别看它小啊，转速老强了，还能左右单独控制呢。人专家都说了，机洗就是比手洗干净。当牛马上一天班刚回家呀，我才不想手洗内裤呢，这个多方便呀！我老公的袜子内衣，我是绝对不允许他放洗衣机的。平时都是我用手洗，自从有了这个双筒洗衣机，我老公洗澡的时候都是自己把袜子内衣放进去，洗个澡的功夫也洗干净了。关键还是分筒的设计，一个洗内衣，一个洗袜子，也不担心交叉感染。老公的内衣袜子再也不用我给他手搓半天了，一键启动涡轮高动力转速，2个桶可以独立使用，互不影响。5分钟快洗和15分钟标准洗，可以随意选择，用起来超方便，几分钟就能洗得干干净净，比我手搓的都干净。而且它的机身和杯筒都是独立的，质量嘎嘎厚实，入手一个能用好多年。趁现在有活动，赶紧安排。我老公的内裤袜子我是不允许他丢洗衣机的，平时都是我用手洗。自从有了这个双筒洗衣机，我老公洗澡的时候都是自己把内裤袜子放进去，洗完澡他也洗干净了。关键是分筒设计，一个洗内裤，一个洗袜子，也不用担心交叉感染。老公的内裤袜子再也不用我给他手搓了，操作也非常简单，一键启动，涡轮高动力转动，几分钟洗得干干净净，比我用手洗的都干净，又省时又省力，随便找个角落都不占地方。我的内裤臭袜子从来不手洗，也不会跟衣服灰一起放洗衣机洗，每次洗澡前顺手丢进这个迷你双筒洗衣机里，澡还没洗完它就洗好了。分筒设计超干净卫生，一个桶洗内衣裤，一个桶洗袜子，直接解决交叉污染问题，比手搓还干净。放进去一键启动，左右能单独控制，仿生手洗波轮360度深度洗护，还不伤衣物，几分钟就洗得超干净，关键没啥噪音。杯身还能拆卸清洗，体积小巧不占地方，不想手洗内裤袜子还想洗得干净卫生的，赶紧去入。我家的内裤袜子是不允许放进洗衣机的，平时都是用手搓。现在有了这个双筒的洗衣机，我洗澡就把内裤袜子丢进去，澡都没洗完它就洗好了。关键它是分筒设计的，一个桶专门洗内衣裤，一个桶洗袜子，完美解决交叉污染问题，让每天换下来的内衣裤袜子再也不用手搓了。而且操作简单，放进去一键启动，涡轮高动力转动，只需几分钟就洗得干干净净，比手洗还省时省力，体积也小，还不占地方，真的可以整一个试试。一个洗袜子，一个洗内裤，真的绝了！洗个澡的功夫就洗好了，而且比我用手洗的都干净，再也不用费劲巴拉手搓半天了。每天脱下来的内裤和袜子，你就直接丢进去，它还是高转速的涡轮设计，一个洗内衣，一个洗袜子，也不担心交叉感染，不管是黄的红的，都给你洗得干干净净。而且它的机身和杯筒都是独立的，一键启动，2个桶可以独立使用，互不影响。5分钟快洗和15分钟标准洗，可以随意选择，用起来超方便，质量嘎嘎厚实，入手一个能用好多年。趁现在有活动，赶紧安排。我家的内裤袜子是不允许放进洗衣机的，平时都是用手搓。现在有了这个双筒的洗衣机，我洗澡就把内裤袜子丢进去，澡都没洗完它就洗好了。关键它是分筒设计的，一个桶专门洗内衣裤，一个桶洗袜子，完美解决交叉污染问题。这样每天换下来的内衣裤袜子再也不用手搓了，而且操作简单，放进去一键启动，双模式，时间可自由选择，5分钟普通模式，15分钟强力模式，涡轮高动力转动，只需几分钟就洗得干干净净，比手洗还省时省力，桶身结实耐用，还可以拆卸下来清洗，体积小巧精致，放哪里都不占地方。一个洗内裤，一个洗袜子，真的是绝了，再也不用手搓了。关键是我真的不愿意喷洗衣液、洗衣粉这种碱性物质，真的很伤手。就连专家都说了，机洗比手洗要干净多了。脱下来的内裤和袜子，你就直接丢进去，再挤一点洗衣液，还是高转速的波轮设计，完全不伤衣物，不管是黄的还是污的，都给你洗得干干净净的。它还是分仓设计的，就很贴心，可以只洗一个仓，也可以2个仓一起洗。而且它机身和杯筒是独立的，质量也是嘎嘎厚实。它还分2种模式，5分钟快洗和15分钟深层清洁。咱们女生的内衣内裤千万不要再和大衣物放在洗衣机里去洗了，很容易交叉感染。如果你和我一样特别不喜欢洗内裤洗袜子的，你就赶紧安排上它。你可以看看它现在这个价格，买单桶的价格直接可以买到双桶，拿回去内裤和袜子都可以分开洗了。我家的内裤袜子是不允许放进洗衣机的，平时都是用手搓。现在有了这个双筒的洗衣机，我洗澡就把内裤袜子丢进去，澡都没洗完它就洗好了。关键它是分筒设计的，一个桶专门洗内衣裤，一个桶洗袜子，完美解决交叉污染问题，让每天换下来的内衣裤袜子再也不用手搓了。而且操作简单，放进去一键启动，涡轮高动力转动，只需几分钟就洗得干干净净，比手洗还省时省力，体积也小，还不占地方，真的可以整一个试试。